法拉利488比较常见的故障现象，在行驶不平路面的时候，叽叽叽的异响，一起来了解一下。稍微对声音敏感的，基本上已经能听得出来啊，就是在这个走不平的时候，这种叽叽叽的异响，就是这前面的两条减震器啊所产生的声音了。现在我们就把它拆下来进行维修啊。这两个减震器啊，这种异响是完全可以把它修好的。减震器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现在把它分解的，来一起听一下这个异响的声音啊。修好以后的减震器啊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减震器已经修好了，我们现在把它进行装车。像这个488减震器异响的问题啊，尤其是到了冬天啊，就会很明显。夏天反而会没那么大声音哦。其实这个减震器的异响啊，归根结底还是这个油封啊和那个轴心摩擦产生的异响。只要把这两个油封把它换掉，就可以解决这个异响的问题。